家好，我是森林，我们今天要玩一款非常自由的模拟器 The Simulator 老兄模拟器第四代。哎呦，没有想到这款游戏居然可以出到第四代啊！这款游戏呢是一个非常自由的，你想要在路上随地大小便啊，要去抢劫啊，要去杀人啊，要去把妹啊，都可以啊。原本我以为这游戏出一代就已经是极限了，没有想到呢，它现在来到第四代。没错，老兄模拟器第四代究竟有多么特别呢？我们来看一下吧。小鸡怎么会出现小鸡叫的？小鸡，这游戏我以前玩的时候好像没有任务的吧？现在好像已经有任务了。没错，我们可以做这些任务来过我们的一生啊。比如说，先去洗个澡，好，洗澡是吧？多内，不要放屁。OK， 洗澡是吧？开水，有够慢的，我去拉屎一下。不是打嗝啦，拉屎啦。不是吧，直接放屁出来的。洗澡水好了吧，我去洗咯。啊，真舒服，啦啦啦啦啦啦，舒服啊啊。 OK 够了，可以了，放水流啊，放水流啊。 OK， 今天是准备晚餐，然后去吃东西啊。准备晚餐应该是微波炉吧，我觉得把这块肉放去微波炉。那怎么拿起来啊？不要放屁了啊，还有手机呢，哇哦！手机上面写说，嘿，我们今天晚上见面吧。哦，因为我记得一代好像是白天的吧，所以我们慢慢玩到晚上了，现在是晚上了。哦，之后可以去补回去一下。我们现在玩第四代，看一下最新的一代，看好不好玩先。开火！有！哦，煮一下，关起来。也许我可以泡个咖啡啊，把咖啡给放进去。OK。煮一分钟啊 ，OK， 开始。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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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牛奶来，牛奶不用加热啊。啊，好了，好吃 ，yummy， 这个好了吗？等一下，应该好了吧？啊嘞，咖啡不见了，化为灰烬了。嘿，我煮的咖啡呢？接下来我们要去买花朵，然后去遇见女孩子。哦，我们跟女孩子有约。哎，可以小便呢 ？What the hell？ 我们出门去买花啦，走吧。啦啦啦啦，这花可以吗？不行，哪里有花店呢？花店。哇哦，可以借我开车吗 ？OK 哦，哦可以呢。耶、yeah, ，是谁车不知道啦，哈哈哈！哇，好大，这地图！等一下，你们不要这个时候来。花店哦，我看一下哦。Flower，OK，I'm、okay, coming。Hello， 我没有钱呢，我只有五块钱怎么办？给钱，给我钱！哦，你好，老兄。哦，不要。OK， 谢谢。我有钱了，我来买这朵花朵。OK， 我有花朵了。你在哪里 ？This is police。他说在工厂附近的停车场啊。警察打人啦！ Stop. 警察，不要怪啊！小便给你、Stop. 尿啊！小心啊！尿！ Shrek. 走开啦 ！Hands up! Stop！他把我打死了，臭警察！工厂在那边，然后车在那边。OK， 工厂附近的停车场。梅啊，你在哪里？梅啊，那台卡车吗？梅啊，你开卡车来吗？梅啊，是你吗？哦，干嘛？我被诈骗了啊！哎，这是哪里？我被绑架了！哎，逃脱这里。我被绑架了！这边是哪里啦？你好，谁假扮妹子约我的？我电话不在了。嗨，完了，我打败他。哇，不痛不痒，你干嘛了？嘿，嗨，你在这里干嘛？你也是被绑架了哦，我也是。OK。白痴哦，你也是被那个女孩子骗的哈！哎，你怎么在那边小便啊？我也要一起啊！我色比较低嘞，我都射在里面了，嘿，抱歉啦，哎呀，我色比较低啊，哎，窗户不能破哎。哦嗨，哎呀，大便是武器吧？冲走！
还是要拿出来，里面应该有钥匙。来，没关系，拿出来，你看，果然找钥匙了。王八蛋的，直接放在大便里面的，脏死了。我有钥匙了，等下钥匙在这里开。啊，有钥匙了，啊，有电话，有电话 ，Hello。警察，他说这是警察的话，我打嗝给他听。不要打嗝给他啦，我不会说话怎么办？我不会说话。我警察，我之前打过人，所以你现在来捉我。啊！来救我啦 ，police！ police！对不起。对不起，那警察有没有来的？我下去楼下看吧。警察，警察 ，it's me, it's me。你是黑道吧？你看楼上还有人尿尿下来哦，你有看到吗？你有看到吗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那个人在干嘛 ？OK， 拜拜，拜拜。耶，逃脱成功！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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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等下，翻车了啦！这警察，我不是故意的 ，OK， 拜拜。Yes， everybody， 成功了。Yes， 我跑出去了吗？我回来了。Find a car. Yes， 我找一台车，因为我的车刚刚翻过去了。yeah! 老兄，你愿意载我一程吗？我没有钱，也不能去超市买一些东西什么的。你愿意载我吗，老兄？嘿、hey, ，我可以卖你我的卡车啊。多少钱啊？8000块。他说我可以在附近的城镇赚一点钱呢。8000块，我不能直接抢过来吗？不行哎，这次不行嘞。你们好，我需要钱。8000块就好，8000块，去偷吧。你好，你好，嗨，你好，你有任何工作给我吗？哦，没有啊，真的假的 ？OK， 不能进去耶。2 hours later， 你好，我需要一份工作。哦，有，还有工作 ，OK。你的什么科学研究啊？哦，你愿意带我去吗？OK，Yes， 我有工作了。他是生病了，所以我们要代替他去参加会议。OK， 科学会议啊，没问题，交给我吧。哦，这里开了哦，中间这建筑物开了，刚刚不能进来的。我还开会的哦，哇哦，科学演讲，我是原来你是老师，还要人来代替。OK， Everybody。麦克风有点高，你们介意我放矮一点吗 ？OK， 喵喵喵 ，I love you, you love me. OK， 爱，科学就是爱证明的。OK， 你们有爱就有科学。All right， 来。哇 ，Bravo！ OK， 感谢大家，谢谢。警察，你干嘛？你干嘛？为什么我四颗星？为什么 ？Hands up！ 为什么四颗星？我不偷，我不抢，你们干嘛 ？Fuck hands up！ Fuck stop！ Stop！ 你们干嘛？为什么？为什么？我打嗝，你们干什么鬼东西？嘿，老兄，你快点给我钱，我们快点走，给钱 ，Done。OK， 你的钱，哦，10000块。哦，那是什么非法聚会还是邪教的聚会吗？我的天，还是我在卖毒啊？啊，这到底是什么奇妙的旅程啦？我只不过想把妹，结果被捉了，被抓还报警，警察救我了。然后你看，又在赚黑钱，洗黑钱。我上来打个嗝而已，就10000块了，然后还被捉。好痛苦哦，这生活。嘿，我挣到钱了，想不到吧？我在不到一天时间里面挣到10000块了。快点，我要买下，快点。哎，那里你的钱 ，OK， 感谢你，走吧 ，Let's go， 回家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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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好好玩哦，这游戏，哎，我怎么没有想到这游戏这么好玩啊？再见了，各位警察们。车没有油了，那边有一间家，
那些绑匪到底怎么把我绑在这里的？用直升机啊、哦！你好，请问是恐怖阿曼的家吗？你们有没有汽油啊？汽油关在这里，然后汽油关啊！救命！救命！不要！我不想伤害你，我不想伤害你。等一下，不要！哎，不要撞！哎，你老实嘞！找别的车。你老实嘞！哎，前面真的别台车，我看到了。嘿，我找到别台车了。Hello， 关闭机哇！你们干嘛？哇，集体尿尿哇！集体尿尿哇哇哇！等一下，加一个嘛，对吗？要不要到我见一下？你看左看看，哇，右看看，哇哇！加油啊，尿尿同志 ，OK， 拜拜！我不撞你们啊，我才不会到处去撞门的嘞，不会，我又不是这种人。耶、yeah! ！回到家里了，任务完成 ，Yes！ 各位观众，我们这一代已经完成了。这一代呢，就是讲述我们跟女孩子约会，结果被敲诈绑架的事件嘛，然后再回来家里面。那么究竟我们怎么遇到个女孩子的呢？怎么要到电话号码的呢？那个应该是前面的故事的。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我们就从一代开始玩吧。哇，好酷哦！原来有故事性的、啊。我以前一直以为这是玩爽的游戏而已呢，然后怎么一直有鸡的声音呢？我要烤鸡可以吗？大吵，闭嘴！哦，拿起了哦哦，这个 attack， 这个 attack，hello， 这个 attack， 还敢踢我啊？啊，不给不给，老兄。老兄，你好多枪，老兄！不给！购物车，耶耶！走开！叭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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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购物车来了，购物车！别别别！不要吵！哇呼！好多警察、啊，好可怕、哦！ Stop!你们有病啊！这么多人，神经病啊 ！Stop! This is police. Stop! This is police. This is police. Stop! Police! Woohoo! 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This is police. I have gun. 走开！ Bang! Hands up! Hands up! Bang! 完了。This is police. This is police. Stop! This is police. Bang!Bell, this is 强盗 ，this is 强盗。This is police, this is police. Hands up. 啊！你们警察人多，干嘛在互相打？他们在互打了啊！啊，我们今天就先玩到这里啊！我们成功的，没有我们失败的把阿美，但是我们成功的回到家了。究竟作者还会不会继续出第五代呢？会有什么样的故事呢？让我们敬请期待吧。那我们下次再玩他前面的故事啊，到底怎么样把到美的呢？哎呦，怎么会这样上当的呢？这是个白痴啊！这故事呢也告诉我们很重要的东西啊，就是网上交友要非常注意啊。半夜约你出去啊，肯定有鬼。你叫警察陪你一起去，或者叫你的家人陪你一起去啊，这样才不会危险。不然你看，像我这样被绑架走，然后自己逃出来，然后还要为了买车去外面打工，打工还被警察捉。但是呢，我一夜致富了，没错，一天赚10000块，爽啊！哈哈哈哈哈！没有，被绑架不好，大家请不要被绑架，请不要模仿被绑架。